我们讲到一些剧哦，就会有他的歌。欢迎叮当。你不能说我没有爱过，说我没难过，难过。声线的控制，哎呦，到的炉火纯青。对，剧跟那个你唱最多嘛，对，你看《兰陵王》。而且要有自己的风格，对对对，很喜欢剧的画面，留下深刻恶劣的印象，深刻。我爱他轰轰烈烈最疯狂，我的梦。你声音很适合唱抒情歌，而且你的声音很有张力。那前面那几位都是配菜。想到一些剧哦，就会有他的歌，对，它是 OST 在一起的，歌跟剧它连在一起哦，因为一直音乐本身没有画面嘛，哦，那因为剧提供了这个画面，所以让这个歌就迅速走红，对，你看《新不了情》，哎呦，你就会想到袁咏仪在刘青云的下面，然后刘青云在上，刘青云在吹喇叭，对。过去的那个，就那个画面哦，哇，永远都在，对对不对？然后有剧的话，就能够带动这个歌。对，还有什么歌？所以暂时将你眼睛闭。最近最红《想见你》啊，想见你，对呀，想见你，在 Netflix 现在是排行第一名。而且那个现在这个版权卖到韩国去，韩国还翻演我们台湾的剧。我就在那里哈，因为为什么？因为这边是达达的老婆嘛，我看人家老婆就怪怪的啊。另外一边，另外就两个剧在挑，一个是《想见你》，然后另外一个对，一个是《登陆诺曼底》。完全不同路线，类型不太一样。他的登陆诺曼底这样，所以你这个画面跟歌啊连接在一起就很棒的，对不对？今天我们要让我们收好朋友，对不对？感受一下哦，旁边这四位年轻的唱将，哎呦，那是不得了的，不得了！厉害的一位嘉宾朋友，他唱了太多种 OST 女王，一起来，你为什么说谎？欢迎叮当。就留下。
就留下他那个演唱快疯了，我快疯了，声线的控制，哎呦，听到的炉火纯青，对，游刃，他这种声音最适合在演唱会里面展现，最好是在最近有演唱会，十一月四号吗？那是一定要的，夜游 A Night Tour。巡回演唱会就厉害了，也是声音。哎，好久没有听你唱现场了，太猛了啦，非常有感觉。所以你看哦，你这个歌唱到我们心里面了，真正有那个感触，对，因为被伤得很深。对。他开了这个口又怕伤害，那不开这个口伤害绵延的更长，对，所以啊，好了，听你演唱会了，好不好？去疗伤一下，疗伤一下。Night Tour，Night Tour，那个是十一月四号。礼拜六的晚间的七点钟，哦，北流，哇，那离我住的地方很近，很近哦，对对对，有时间要来哦，十一月四号留下来。没有你唱大声一点，我躺在床上听得到，这么近，隔音那么差，假的，可以听到。没有他的，但是不好意思，因为我演唱会有一半以上都是在唱快歌，快歌哦，真的，这一次我演唱会会颠覆大家对我的印象。哎呦，该不会有唱票吧？一开场就是，哇，唱票。不错，唱到时候就一起来了，好吧？十月四号晚间七点钟，我们到时候夜游，不见不散，来一起来夜游。今天你就帮我们看一下这几位年轻的好手，开心，看他们在这个剧跟那个你唱最多嘛，对，你看《兰陵王》。哎呦啊！帮我们看一下你这个剧，好不好？好，他们来演唱看看，来，请坐，来，请坐，请坐。好，欢迎林采欣。今天带来什么样的一个翻唱？哎，这个剧，这是很经典的。刚刚宪哥讲了，刚刚讲的，手掌心，对，对，超级经典，压力好大，确实大，对啊。这个歌难在什么地方？难度啊，它其实是一个韵，因为它是古装剧的那个韵味，唱的一寸光阴一寸心，一朵昙花一朵，哎呀，它是那个一朵云，它还是有那种美感，就是那种古装的那种画面。这个歌最适合，因为她是杭州姑娘，啊，对，哎，杭州姑娘温柔啊，来，我们直接给她欣赏看看，手掌心，谢谢。蒋老夫人，你别跑啊！蒋老夫人，你跑去哪里了？蒋老夫人，原来你在这啊！我们一起回家吗？抱歉抱歉，我不是故意要偷看你的，但是这个画面实在是太美了。谁？我从来没有看过如此完美无瑕的身体，完美无瑕的女人，美女姐姐，如果你不介意的话，我们就一起泡吧。等一下，在你进来之前，你要不要仔细看一下？啊，美女姐姐，你们干什么东西呢？你们这些臭淫贼！你妈妈没有告诉你说不可以偷看女孩子洗澡吗？走开，走开！美女姐姐，原来你会武功啊！刚刚那一招是我们代代相传的立世刀神功。你们这些双明，竟敢偷看我洗澡，我就刮你们的脸，刮你们的车子，刮你们的身体，都不需要做干你。我是 model 明星，你就是因为什么双，才会眼睛不好，在接奖的时候走楼梯去撞到头。可是等一下，啊 ，model 明星，你刚刚在表演那个类似刀神功的时候，
我要给你赏星星呢、啊，我要给你赏300颗星星。真的吗？嗯，谢谢谢谢，对不起对不起。那这样子的话，代表我跟这个 model 明显很有缘分。哎，对。如果我们还有缘分再相遇的话，我想那个缘分应该就在我们的手掌心，因为你是 model 明星。不错，不错，哥啊！
哎呀，哎，所以你看那个画面有没有剧的画面，留下深刻恶劣的印象。兰陵王，你要反串那个，哎呀，拜托了，这个 model 明星，哎呀，好人呢，哎，但他唱法是不一样，哎，真的，唱法他，你都算是大港的，嗯，大港就是那个整个肺。整个肺肚子里面充满了肺那种感觉，整个肚子都是肺啊。那他唱起来反正是哎有细腻的地方，很好听，而且要有自己的风格。对对对，很喜欢。唱得很好，两味道不一样，不一样味道，很有自己的特色。谢谢，很喜欢，有得分，好吧？证明还是真正能唱的歌手。对，实力派，掌声再给他鼓励一下，谢谢。来，欢迎第二位黎农来了，黎年。啊，你从哪里来的？我从淡水，淡水住在淡水 ，OK 啊。没有，他一直以来都有在创作音乐，对，然后你其实也陆陆续发行了很多了。看起来比较像是一个冲浪的，一个有也不能说冲浪，看起来比较像一个很平凡的人。我刚看他这样，我觉得看起来像年轻的小刀哥，小刀，小刀，一定有惊人之处，对不对？你是写歌还是写歌啊？然后我其实自己是贝斯手，贝斯手，对，然后唱一下，演出就是都是边弹贝斯边唱。哦，今天在乐团自弹自唱，对对对，乐团就推高乐团的风格。我唱我的那个风格是 neo soul。就灵魂的 ，MV 啊，这样唱两句，好唱可以啊，听听看。今天刚好有带新歌来啊，真的可以吗？来来来，来啊。在家靠父母，出门靠朋友。父母的朋友，不，靠朋友。他有厉害的朋友，跟光汉是好朋友。光汉是你叫的，你叫光汉啊？他会，我是许光汉点，我都不敢叫他光汉。许光汉，你跟我说他不爽很久了。哎呦，你跟他怎么会是好朋友嘞？因为其实他之前出了那张专辑的时候，我有去帮他做配唱。啊，是你配唱。对。哎，他那张有入围女，对对对，来来，所以今天这个剧跟许光汉有关系啊。对对对，哎，你看他的哪一个剧？《想见你》里面的主题曲叫做《Last Dance》哦，最后的舞蹈，对，《Last Dance》想见你，来，咱们吃切就来 ，Go。第一次跟王全胜约会的时候，他就给我迟到，我气了好久哦。隔一天他出国之后，我没想到那一次的约会。居然成为了我们最后一次的回忆。不好意思，刚刚在上厕所。王全胜，这都已经是你出国前我们最后一次相聚了，你还在那边上厕所撑场面。抱歉了，我真的没有撑场面。那我问你，你刚刚上厕所抖几下？我刚刚没有在记耶。那你知道男人上厕所只能抖三下吗？为什么？因为抖超过三下就代表你在玩他啊。那刚刚我真的玩得有点过头了，难怪每一次上厕所都觉得好累。好了，我明天就要出国了，我再买东西送你。好啊，那到时候就看你表现咯。嗯，王全胜的那一场飞机意外之后，我就再也没办法看到他了。我跟他的回忆就只停留在过去。每次我只要想他的时候，我就会戴起耳机听这首歌。所以暂时将你眼睛闭了起来，
送你回家之后，我先帮你买好今天的晚餐，晚一点的宵夜，还有再更晚一点的小雅。不好意思，因为我刚刚太兴奋了，讲话有点走音。对，那如果你这样，如果你自己肚子饿的话，你再叫一点外送。嗯，我问你哦，你为什么对我这么好啊？当然是因为喜欢你了。好了，你到家了，赶快回家吧。哎呀，哎，谢谢。拜拜。喂。喂，王先生，你怎么看上面？你一定要记得今天。今天？为什么？因为今天是第一天。第一天？哦，你第一天来啊？不是啦，你再猜一下，是别的。第一天？我存在。第一天我存在。第一次呼吸畅快。恭喜答对了。不是啦，那是大热门的猜歌王啦。哦，你再猜，你再猜，今天是第一天。你该不会怀孕了吧？我刚刚只是背你上去，那我也太强了吧？不是啦，今天是我们交往的第一天。真的假的？真的吗？交往的第一天，太好了！那我们也让它变成着床的第一天啊！好啊，你等我一下，还有一段副歌，我准备一下，马上上去啊！我上来了，好，来了。之后有没有跟隔壁女生两个人闹闹吵吵吵，到处却变男女朋友？对，是安呢，对不对？啊，假戏有时候也会真做呢。我刚眼泪唱出来两次。对 ，Last Dance 怎么样？唱的怎么样？这个剧算是厉害了。很好，Leo今天好在哪里？你有在听吗？不受他们的影响，我觉得这个今天，我觉得考验大家都很有功力耶，这个真的很难哎，一定要的，超难的，也算得分，是是是，好吧好吧，加油，继续加油，叫做李农李念，李名字怎么念啊？名字李念。Linian， 不错不错。他这个名字就是属于那种用专用名词来讲，就是卡 gay 掰啦 ，gay 掰啦。对对对。好，谢谢 Linian， 谢谢。谢谢。
唱。老谈浓戏不错，穿这个一看就是他当男人恋爱时。哎呦，哎呦，这个漂亮，漂亮！你看到这个，一看就知道创新，创新不能创新就复古。结果那个电影，我还真到电影院里去看，你还真看了，是为了捧你的场。哎呦，真的，对，那整个看完了，对你印象是非常之模糊。爱我呢，他跳成那样，精彩哎，跳成那样，他竟然让他去演一个厨技。对啊，对对对，性工作者，我没有厨，对，我已经长大了，因为是邱泽嘛，对对对，哇，他整个好投入哦，他那次没有拿酬劳，他没有骗酬，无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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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啊，你怎么在这里？不是，他是歌手，他要来唱，他要来唱，他要来唱歌，那这个要好好唱哦 ，OK， 应该就主题曲吧，啊，就这一个主题曲吧。哎，对，是这首是这个电影的主题曲，叫什么？叫什么？动感的，叫《爱情零比我行为够看无意》。那你不要讲台语好了，好吗？国语啊，讲台语啊，讲还在那边想要转一下。哎，我哎，但他有一点是赢过医生啊。医生，为什么是医生？医生长得更像毒枭。哎喂。他是木工，职业是做木工的，做妆，所以你是斜杠，失敬失敬。我跟你讲，搞不好唱完以后，我们对你刮目相看。蓝斗鞋那边先进罗衣后进人，一出来哇操，超级正妹，这个他唱的不好，我们就接受了，是不是？没原则，正妹没原则，我们就要把那个看家本领拿出来。好的，爱情比你想的都较伟大。来。哎，阿林都想跟我讲，叫你欠的小孩叫啥？林娘啦。你都想是来跟我扯？无多，我是讲，今仔个直接叫做陈林娘啦。啊，听说他的个性比较硬啦，不管是啥物人，该偷笑，伊都不会差的。硬？有我硬吗？我跟你讲哦，这个啊，骑了十几年的脚踏车，这个小腿你看看硬不硬？啊！我跟你讲啦，我是谁？我告诉你，我叫邱泽玩呐！啊，敢不还我钱，我就陪你玩！啊，来啦！啊，麻烦他讲啦！啊，哎，林良哥，不要以为哦，你现在不讲话，我就不敢对你怎样了！啊，上次哦，你跟我借钱借卡去摩铁消费，过了那么久。应该要还钱的啦啊！你不要以为你现在躲在床里面啊，躲在棉被里面不讲话，在那边装睡，我就没有办法对你怎样了。来，不讲话是不是？带走，带走，走走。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！你们这些流氓，离我爸远一点！你是谁啊？我是林良的女儿，我是浩婷。我老爸已经受伤了，没有办法讲话。你们喜欢欺负人对不对？来啊，来啊！玷污我可以啊，但玷污整个医院人就是不行。小姐，你要说的应该是侮辱吧？对，是我太心急了，没错。对，来、啊，侮辱我可以，但是你侮辱整个医院人就是不行。来啊，来侮辱我啊！好，小姐你冷静哦。来侮辱我啊！不要说我没有同情心了，好不好？分期付款。一次一格，我不签。你不签是不是？没关系啊，把他爸爸带回去泡茶哈，来走。哎，好，好，好，我签了，我签。这样就对了嘛，来，带走。啊，要被玷污了。《
我心的爱情伤害已造成，你我着爱来负责任。从什么时候开始喜欢我的？我从10年前就开始喜欢你了。啊，你就咖啡店搓搓，跳步跳步，他说拜拜。你觉得这样算是喜欢吗？你觉得这样算是喜欢吗？我的，我爱你呢。怎么样？怎么样？你唱的不错，有到位。可以教我唱台语吗？台语。虽然我演唱会有唱过，但真的是死记硬背。啊，你演唱会唱哪一首？会唱啊。就傲心。哦，就傲心飘。我那个是完全用那个拼音然后记的耶。我刚刚这首歌好好听哦。对，前奏淡淡的歌。你会教我唱一下？没有，教你一个最简单的。学会了，你看人就差一首歌，你这个歌路就很适合你。我之前在森林之王也有唱过，也是唱这一首，也是唱茄子蛋的另外一首歌叫《浪流连》。对，哎，宪哥最爱这首。以后不要再吸毒呢。没有啦，没有。宪哥，你知道每次出国，一群人去出国，然后过海关都拦下来，我都被拦下来，带小房间被拦，回来也被拦，对，小房间戴手套。检查一定要，不要那个危险，那个危险，那看起来勾一郎了，好不好？再来这一棒厉害了 ，Musa， 哎呦，厉害哇 ，Musa， 有没有看到？这个算是拿了很好的成绩回来，哎，让我们大家感动。对，你以前有没有在这个叮当姐姐面前唱过？没有，我是第一次见到。第一次，跟你介绍一下，等一下表演你一定会惊艳。对对对，期待前面那几，前面那几位都是配菜。都是主菜，都是小朋友的时候就爱追剧啊。对，就是跟妈妈一起看，真的吗？然后就是看那个《下一站幸福》。你 OK 吗？这一首歌你可以吗？我应该可以吧？可以，就是但是就是在姐姐面前唱有点严唱哦。加油加油，今天就修大，不要紧张，修大一下，好不好？这个就是他的主题曲。对，《下一站幸福》的主题曲叫做《我爱他》，我爱他。Michu，爸爸爸爸，你收到讯号了吗？请宇宙步步来接我回去。Michu，爸爸爸爸。
小乐，你在干嘛？我只是想要再试试看呼唤我的爸爸。我听妈妈说，爸爸是来自外星太空207号星球，摩铁星球里面的摩铁星人。我还在妈妈肚子里面的时候，摩铁爸爸说太怀念家乡的味道，想要回去看一下，结果就再也没有回来了。广西叔叔，你知道我爸爸去哪里了吗？哎，摩铁星球的话，其实叔叔从来没去过。啊？我以前比较常去的是大直沙多堡，但是后来倒了。现在我比较常去南港探索，戏子欲望，因为那边有摇摇马，比较好玩刺激。有摇摇马，所以我也可以跟叔叔一起摇吗？耶！你年纪还小哦哦，等你长大一点，叔叔再带你去。但我们先不要讲这些。好，叔叔还有很重要的事情要跟你说。啊，叔叔，明天就要离开这里了。啊，那我以后要怎么跟光熙叔叔一起玩？小乐。这个是叔叔的发射器，当我孤单的时候，我会看着他传达我的思念。现在我就把这个发射器送给你，只要你以后思念的话，你就可以用这个发射器发射，我就会接收到你的思念。要讲通关密语吗？需要发射吧，硬汉。对，是这样吗？就是这一句。好了，时间差不多了。叔叔不要走，不要走，叔叔不要走，发射吧，硬汉，发射吧，硬汉，关心叔叔，你不要走。小乐，乖，叔叔要发射了。
听过云曲就知道了，对，真的很会唱。哎，来来来来来来，姐，给你。你声音很适合唱抒情歌，而且你的声音很有张力，声音有张力有 punch， 然后我觉得这个很重要。哎呀，你看，这么多的称赞，对不对？考你，看我，看你。几月几号？叮当姐姐演唱会。11月4号。漂亮。礼拜几？礼拜六。晚上7点。哦，七点。在什么地方？在北流。哎，正确。完全没有错，好不好？好，大家一起来跟他支持一下，好不好？再次谢谢他们精彩的表演，谢谢。本节目由台硕石油95+冠名赞助播出。